我将分享一些关于令人不安的互联网上的直播。第一个是关于台湾的晚安小鸡。台湾知名的网络直播主以恐怖探险为名，他的直播充满刺激，总能吸引无数观众。然而，在2023年，他在柬埔寨的一次探险直播，彻底改变了一切。当晚，小吉和他的朋友在柬埔寨的一处废弃的建筑中探险，直播画面晃动。夜视的模式下，一切显得模糊不清。突然，信号中断，屏幕陷入了黑暗。几分钟后，画面恢复，小吉的脸色苍白，低声说道：“我们好像被盯上了。”随后，直播突然终止，消息再无更新。粉丝们在弹幕中疯狂地留言，社交平台也迅速被相关的信息淹没。有人说，他们在直播中听到了低沉的耳语。有人翻出视频片段，声称画面中出现了不属于他们的影子。小吉和朋友仿佛从世界上消失了一般，所有的联系方式都断了。粉丝、媒体甚至台湾官方都尝试联系柬埔寨方面，但一切如同石沉大海。直到数日，一条信息突然出现：“我们逃出来了。”小吉声称，他们在直播后遭到不明人士的绑架，被关押在某个秘密地点，经历了一场声势逃亡。粉丝们惊讶、愤怒，要求彻查真相。然而，柬埔寨政府随即发声，指控他们伪造事件。并以散布虚假信息的罪名逮捕了2人。甚至事件进入了扑朔迷离的阶段。柬埔寨政府称，一切都是小吉团队的自导自演，他们试图制造被绑架的假象，以博取关注，而小吉一方则坚称他们的确经历了一场真实的恐怖遭遇。社交媒体上的讨论炸开了锅，一部分人相信小吉的说法，认为他揭露了某些不为人知的黑暗秘密。另外一部分人则认为这不过是一场失败的操作，最终弄巧成拙。
件发生后，许多证据被逐一曝光。直播画面中有人分析出疑似有第三者的身影，失踪期间他们到底身处何处，始终是个谜。小吉的描述与官方声明多次矛盾，究竟是谁在说谎？无论真相如何，这场直播不仅成了一场惊悚的现实喜剧，也牵动了网络世界、法律系统与国际关系。至今仍有许多人试图拼凑出完整的故事线，但唯一可以确定的，这个事件至今仍未完全解开。亚人事件，屏幕上的他总是用激昂的言辞表达对祖国的热爱，每一条视频，每一次直播都伴随着成千上万的点赞和热血沸腾的弹幕，这才是真正的中国人。支持亚人，给他点个赞。爱国主播就是不一样，说出了我们的心声。可是屏幕的背后真相真的如同表面看起来那样吗？这是一场争议性的崩塌事件，一个曾经被万人追捧的网红，最终被揭露出触目惊心的秘密。现在让我们一起来回顾这起让人不安的亚人事件。事情的起点发生在某个旅游景点的街头，视频中一名身穿黑色 T 恤、戴着墨镜的男子正在与一名日本游客争执不休，围观的人逐渐增多，镜头不断拉近，人们的情绪越来越激动。这是我们的国家，你凭什么在这里嚣张？男子的声音充满了愤怒，语气坚强有力，而那位日本游客显得有些无措，不断地解释着什么。但嘈杂的人群和不断逼近的镜头让他的声音几乎被吞没。这段视频迅速登上了热搜，评论几乎是一片倒的支持。看得漂亮，爱国主播果然不一样，站出来维护国家的尊严，这种人就不该来我们的国家。亚人，这位原本并不算知名的网红，借此一夜爆红，他的粉丝数量在短短几天内激增，直播间时涌入无数的观众，支持他、追随他，甚至将他封为民族英雄。然而，这个故事并没有止步于此，真正的黑暗才刚刚开始。人们还沉浸在他的正义行为中，越来越多的质疑声音开始浮现。首先，有人发现了那位日本游客的异常之处。细心的网友翻出了完整的视频，在未被剪辑的片段中，这位游客其实并
并没有做出任何过分的举动，甚至从头到尾都在试图解释。相反，真正挑起争端的似乎正是亚人本人。这一切会不会是他故意制造的？这个怀疑像是一颗石子投入了平静的湖面，很快引发了更大的波澜，接着更多令人毛骨悚然的事情浮出水面。一位匿名的女性站了出来，她在社交平台上发文，称自己曾被亚人利用身份和影响力进行性侵和勒索，并提供了大量的证据、聊天记录、转账记录以及一些不堪回首的细节。起初，人们并不愿意相信这个指控，不可能吧？他可是爱国主播，有时有人故意抹黑吧？拿出实锤的证据，不要恶意造谣。随着越来越多的受害者站出来，事情的真相已经无法掩盖。他们的描述惊人的像是亚人会利用自己的影响力和粉丝群体，让受害者害怕说出真相。他们以私下和解为由，勒索受害者的钱财，逼迫他们沉默，甚至威胁如果他们敢举报，就会动用舆论让他们身败名裂。这些证词的曝光如同一颗深水炸弹，瞬间摧毁了他所构建的一切光环。让人毛骨悚然的不只是他个人的罪行，而是他如何精准地操控他们的情感。在所有的指控被证实之前，他的直播间仍然灯火通明，无数粉丝丝毫不怀疑地支持他，甚至有人主动为他打赏，说要帮他打官司，对抗造谣者。这才是最令人后怕的地方。当一个利用爱国作为武器，他便可以无视一切的道德底线。他知道人们对国家的热爱是真实的，他知道人们对外界的不信任是真实的，他知道只要披上这层外衣，他就能骗过所有人。当更多受害者的证据被曝光，警方介入调查，人们才终于意识到，他们所追随的不是一个英雄，而是一个彻头彻尾的骗子，一个伪装成正义的恶魔。最终，亚人被逮捕，面临法律的制裁。他所积累的财富瞬间崩塌，曾经的支持者纷纷转向指责他，甚至有人指责：为什么我们会被他骗得如此彻底？
不安的是，网络的世界里还有多少个像他一样的人，正利用人们的善意和情感，一点一点地操控着一场又一场的骗局。当你看到一个网红正在煽动情绪，挑起对立者，是否会停下来想一想，他这么做是为了正义，还是为了流量？所以你所相信的真的是真相吗？还是只是他想让你看到的那一面？需要我们停下来，独立来思考、批判这些网络上的一些疯狂的主播。2025年3月10日，日本东京新宿区22岁的女主播佐藤美优是一位小有名气的网络主播，凭借甜美的外表和亲切的互动，她的直播间每天都有上万人观看。那天晚上，他像往常一样开播，选择了一条灯光璀璨的商业街作为背景。他微笑着向镜头打招呼，聊着日常生活，偶尔停下来与路人互动。这种轻松随意的直播风格，让观众们感觉仿佛自己也漫步在东京的夜晚之中。然而，没有人注意到，在他的镜头外有一个男人，始终跟随着他的脚步。他穿着一件灰色的外套，低着头，步伐缓慢而坚定地跟在他的后面。没有人知道他的心里正在酝酿着一个可怕的决定。谢谢大家的礼物，你们今天过得好吗？藤佐没有看着屏幕上的弹幕，嘴角扬起笑意。他习惯了直播间的热闹，也习惯了陌生人的注视。作为一名公众人物，被人认出来并不奇怪，但这一次有些不同。他偶然在镜头中瞥见一个模糊的身影，心里微微一激。那个男人站在街角，似乎看着他。当他转头去看时，对方却迅速地移开了目光，假装只是路过的行人。我是不是多心了？他摇了摇头，试图不去在意。可不知何时，他的内心深处开始涌起一丝难以言喻的不安。时间接近深夜，街上的人渐渐变少。佐藤美优依旧兴致勃勃地与观众聊天，但
直播间的弹幕突然变得不一样了。主播，刚才那个男人一直在你身后，他是不是在跟踪你？快找个安全的地方吧。他心头一紧，忍不住的回头望去，果然那个男人仍然站在那里，距离他不过10几米远。他站在一盏昏黄的路灯下，脸庞隐藏在阴影中，像是一尊没有生气的雕像。他到底是谁？为什么一直跟着他？他开始紧张了。大家别吓我了。他努力地让自己的语气听起来轻松一些，可指尖却不自觉地收紧。他加快了步伐，走向附近的一家便利店。店铺明亮的灯光让他稍稍的安心。他站在货架前，假装挑选商品，余光不断地观察着店外的情况。但奇怪的是，那个男人没有跟进来。他依旧站在外面，像是在等待什么。他在等待什么？几分钟后，佐藤没有缓缓地走出便利店，装作若无其事地朝反方向走去。他希望这只是一场误会，希望他只是个普通的路人，希望这只是自己的过度紧张的想象。然而，他才走出不到20米，身后便传来一阵急促的脚步声。他动了，镜头晃动，弹幕疯狂地滚动。快跑，不对劲！报警，快报警！他猛地转身，男人已经近在咫尺。他想要大声的呼救，可是还没有等他张口，一道寒光划破夜空，刀子从他的胸口刺入。他睁大双眼，后退了几步，手机摔落在地，镜头朝上拍到了男人冰冷的脸。直播间瞬间炸开，无数观众目睹了这恐怖的一幕，弹幕疯狂的刷屏，但此刻没有人能帮到他。他倒在地上，血泊逐渐的蔓延，街道上的依然灯火通明，可他的世界陷入了一片黑暗。警方很快赶到了现场，嫌疑人当场被捕。他是川岛祥太，28岁，与佐藤美由曾有金钱的纠纷。他曾是他的金主之一，在过去的半年里向他打赏了大量的金钱，但当他向他索要回报时，却被对方拒绝。佐藤没有直接
社交平台上公开表示不会与任何人有饭圈粉的建立私人关系，这让川岛香太彻底的崩溃。他认为自己被欺骗，被玩弄，心中的愤怒逐渐酝酿成杀意。他策划了一切，带着道具等待这个夜晚的到来。佐藤没有的离世引发了全网的震惊与悲痛，人们在他的直播间留言，悼念这位年轻的生命。与此同时，关于粉丝文化的讨论也愈演愈烈。网红与粉丝的关系究竟如何界定？当狂热的爱变成偏执，会不会就是一场悲剧的开始？这件事情成为了网络时代里最可怕的警示。你以为的距离真的安全吗？你所面对的观众真的是普通人吗？还有其中藏着一个随时可以对你出手的恶魔。2025年3月18日，东京高铁马场，夜晚霓虹灯闪烁，街道上人来人往。20多岁的女主播山本信一如既往地打开手机，开始了她的夜间直播。她是个活泼开朗的女孩，擅长与观众互动。那晚，她正走在高铁马场热闹的商业街上，手里拿着自拍杆，笑着与直播间的观众打招呼：“大家晚上好呀，今天东京的夜晚特别的美，对吧？”弹幕纷纷滚动，主播今天真漂亮，晚上要注意安全哦。去吃夜宵吗？他笑着回应，兴奋地分享着当天的趣事。然而，就在他走在一个十字路口等待红绿灯时，画面中出现了一个异常的身影。一个身穿深色外套的男人站在人群中，眼神阴冷地盯着他。他大约40多岁，身形消瘦，头发凌乱，脸上挂着一丝奇怪的微笑。起初没有人注意到他的存在，他就像街头一个普通的路人。但恐怖的事情在几秒后发生了。绿灯亮起，山本信正准备继续前行，男人突然冲了上来，手中闪烁着寒光，刀刃狠狠地刺入了他的腹部。他瞪大了眼睛，身体剧烈的颤抖，手机从手中跌落。直
尖叫声刺激皮肤，有人逃脱，有人惊慌失措地掏出手机报警。血液迅速染红了地面，他颤抖地试图站稳，但双腿已失去支撑。直播间的弹幕彻底炸裂，这是什么？是假的吗？天啊，快报警！不可能，这是真的吗？但令人不寒而栗的是凶手接下来的举动。他缓缓蹲下，拿出手机，对着奄奄一息的三本信拍了一张照片，然后嘴角露出一丝诡异的笑容。警方迅速赶到，将凶手当场的逮捕。他名叫田中昭，43岁，居住在东京郊区，生活窘迫，没有稳定工作。经过调查，警方发现田中昭曾多次在社交媒体上留言，疯狂的示爱三本信。他自称是他的忠实粉丝，甚至认为自己与他之间存在某种特殊的关系。事实上，三本信从未注意过这个人，更不认识他。他是一个极端粉丝，他的爱早已扭曲成了毁灭。事后，他的社交平台被网友挖出，里面充满了令人毛骨悚然的言论。他是属于我的，如果他不回应我，那他就不应该存在。他微笑的样子应该只对我一个人，这是一种可怕的心理状态，病态迷恋。他无法接受现实，也无法接受自己在他的世界里毫无存在感，于是他决定让他永远属于自己。这起案件在日本社会引起了极大的震惊，网友们纷纷地在社交媒体上表达愤怒和惋惜。网络偶像和粉丝之间的距离到底如何把握？当一个人的执念变成疯狂，谁能阻止？为什么这样的悲剧一再发生？许多女主播、网红甚至公众人物都表示，他们经常收到类似的极端粉丝留言，甚至遭遇过恐吓。这起案件再次让人们意识到，网络世界的危险远比我们想象的更加可怕。2024年4月，一则令人毛骨悚然的新闻。
现猝死在自己的工作室里。他的离世不仅让粉丝震惊，也让整个网络直播行业掀起了一场关于主播过度老死的讨论。阿奎，原名刘奎，是一位在快手上拥有100万粉丝的灵异主播。阿奎，原名刘奎，是一位在快手上拥有100万粉丝的灵异探险主播。他已深入废弃医院、荒废工厂和鲑鱼传说之地进行探险直播而闻名，许多观众被他的真实的恐怖体验所吸引，每晚都守在屏幕前观看他的直播。然而，这份看似刺激又赚钱的职业背后，隐藏着极端的压力。据身边朋友的回忆，阿贵的日程几乎是24小时的连轴转，每晚8点的凌晨4点，他都会进行直播，而白天他还需要剪辑视频、策划内容、与粉丝互动，以及处理商务合同。他的生活完全被工作填满，几乎没有休息的时间。阿贵的最后一场直播是在一个传闻闹鬼的旧工厂进行的。直播画面中，他拿着手电筒，谨慎地穿梭在黑暗的厂房内，嘴里不断和观众互动。然而，就在直播的最后阶段，他突然开始呼吸急促，脸色苍白，步伐变得不稳。兄弟们，我好像有点不太舒服。这是他对观众说的最后一句话。随后，他的手机掉落在地，直播画面剧烈的晃动，接着就是一片漆黑。屏幕前的数万观众一开始还以为这是直播效果，直到10几分钟后，直播依旧没有恢复，观众们才开始感到不对劲。几个朋友急忙赶往阿贵的工作室，发现他已经摔倒在电脑前，身体冰冷。医生确认死亡时间约在凌晨4点半。消息一出，社交平台瞬间炸锅，阿贵的粉丝表示震惊和悲痛。许多人无法接受这位活跃在屏幕上的主播突然离世。昨天晚上他还在直播，怎么一觉醒来人就没了？他工作太拼了，感觉这不是意外，而是被累死的。
有人指责直播平台的高强度的竞争环境，让主播们不得不超负荷工作以维持流量和收益。也有人认为观众的期待和催促许多主播不敢休息，害怕一旦停播粉丝就会流失。阿贵的离世引发了人们对网络主播健康状况的关注。事实上，他并不是第一个因过劳猝死的主播。在流量为王的时代，许多主播为了迎合观众和算法，不得不进行高强度的直播。有人一天直播12个小时以上，甚至在生病时也不敢停播。更残酷的是，许多灵异主播、户外探险的主播，直播环境本身就极端，熬夜、过度恐惧、精神高度紧张，都会加速身体的透支。由于阿贵的直播内容涉及灵异事件，他的死亡也被赋予了各种超自然的解读。一些粉丝回顾他最后的直播，认为他是在探险中过程被邪恶缠身，甚至有网友在回放中发现了异常现象，比如突然出现的黑影、阿贵怪异的举动等。当然，这些说法并没有科学依据，却反映了人们对未知的恐惧和对阿贵的突然离世的不甘。阿贵的事件敲响了警钟，虽然网络主播看似光鲜，但实际是高风险的职业。主播们不仅要面对竞争压力，还要承受身体和心理的巨大负担。阿贵的离世让我们开始思考，直播行业是否更需要合理的工作时间制度？主播的健康保障应该如何得到改善？观众是否应该减少对主播的过度期待？在阿贵去世后，许多主播公开表示要调整自己的作息，减少超长时间的直播，而一些直播平台已开始推行健康的提醒机制，希望能够减少类似的悲剧。阿贵的离去带给了人们深深的遗憾，他的故事不仅是一个关于网红的悲剧，更是整个直播行业的一面镜子。流量和金钱固然重要，如果投资的是生命，那么一切毫无意义。在这个流量至上的时代，或许最应该铭记的不是那些高昂的大赏，也不是爆火的自
直播数据，而是那一句简单却无比珍贵的话：休息一下吧，活着才是最重要的。好了，视频到此结束。今天分享的这几个关于网络直播的令人不安的真实事件，希望我们都能以这些事件的发生引以为戒，不被别人操控，珍惜自己